心灵回收站，爱的港湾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本期的节目。许丽丽就因为有过前男友，也和前男友同居过，被婆婆怀疑，结果婆婆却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婚检结果出来，没有拆散她和丈夫，却拆了婆婆的家，也让婆婆成了笑话。让我们来看看她的故事。许丽丽和丈夫刘强是相亲认识的，当时两个人都已经快奔三了，对于结婚这件事情都比较着急，而且在相亲的时候两个人相谈甚欢，互相了解后觉得各方面都挺合适，两个人就决定要结婚。刘强第一次带许丽丽回家的时候，婆婆还特别高兴，因为许丽丽是独生女，她的父母又都有退休金，还有一套房子，许丽丽自己也是一名公立学校的老师，这样的条件在当地是很不错的。所以在听说刘强打算娶许丽丽的时候，婆婆举双手赞成，之后婚事提上日程，婆婆就和公公开始准备起了彩礼。两家人商量的是8万块的彩礼，婚房公婆出首付，许丽丽父母包装修，由许丽丽和刘强两个人还房贷。商量这些的时候，两家人都很和谐，眼看着自己儿子马上就有媳妇了，婆婆是高兴的嘴都合不拢。小区里面一些人看见了就会问一问，知道是她的儿子要结婚了，也会说一两句祝福的话，但总有一些比较好奇的人。一天，婆婆去找自己的老伙伴打麻将，一个阿姨看婆婆的高兴藏都藏不住，就开玩笑的问，你儿子是给你找了个多好的儿媳妇，把你开心成这样。就是咱们县里那个退休的老许的闺女，你看人家老许和他老伴儿都有退休金，他闺女也是个老师，条件很不错的，我当然开心了。本来婆婆还在等着别人的羡慕，没想到那个阿姨一听却有些惊讶，是叫许丽丽吗？哎呀，这姑娘长得挺好看，条件也好，不过你以为她为啥到30了都还没嫁出去？我有个住得离他们家近的亲戚和我说，那个许丽丽以前和一个男人同居过，不过后来两个人没结婚。婆婆回了家是又生气又失望，当初她也好奇过，丽丽这么好的条件，为什么快30了还没有嫁人？不过她以为是现在年轻人普遍结婚晚，就没有多想。现在从别人嘴里听说过自己的准儿媳以前和别的男人同居过，她就觉得又丢脸又生气。想了一晚上，婆婆还是觉得不能就这么糊涂的过去，但她又不想让儿子再耽误几年，就让刘强把许丽丽叫了过来。上次来的时候，婆婆对她还是又热情又满意的，这一次就是铁青着一张脸。许丽丽刚坐下，婆婆就问她，丽丽，我听别人说你以前和人同居过，是真的假的呀？许丽丽没想到婆婆会知道这件事儿，不过她自己也问心无愧，而且她也提前告诉过刘强，所以就笑着和婆婆说，阿姨，那会儿和前男友是准备结婚的，就住在一起了，不过我们只是为了看看两个人的生活习惯合不合适，所以是分两个房间睡的。婆婆一听松了一口气，心里却还是不放心，生怕许丽丽是怕自己嫁不出去，才编瞎话来骗他们一家子。丽丽呀，你也应该知道阿姨之前挺喜欢你，所以知道这件事儿难免有点失望，但是你要知道我不是不信任你，阿姨还是想让你当我的儿媳妇，所以你去做个婚检吧，有了结果我才放心点。在他们这个县城，婚前根本不流行做婚检，一般都是知道了对方身体有点什么毛病才检查的，如果做婚检的事传出去是会被别人说闲话的。许丽丽当场就变了脸色，但是婆婆很强硬，许丽丽想了想后说，好，我也不想以后嫁进来让您怀疑，不过这婚检是两个人做的，您应该知道。婆婆当然没意见，
她自己的儿子身体怎么样，她很清楚。听许丽丽同意了，婆婆一刻也不想等着，她催促着两人赶紧去。婚检的结果要等几天，许丽丽也没有把这件事儿告诉父母，因为她和刘强相处得挺好，刘强对她也很信任，所以他们俩决定无论婚检结果如何都要结婚。然而结果出来后，有问题的不是许丽丽，而是刘强。刘强的血型不对，刘强记得自己父母的血型是 A 型和 AB 型，但他却是 O 型，这把刘强吓坏了。他又去测了一遍，还是 O 型，这下结婚的事儿就不重要了。但刘强没有勇气去质问父母，他偷偷地拿了父母的头发去给自己做亲子鉴定。许丽丽一直陪在他身边，最后的结果让两个人都很惊讶。刘强是婆婆亲生的，但他却不是公公的儿子。这一件事儿对于刘强仿佛是晴天霹雳，但在许丽丽的鼓励下，刘强还是决定去问自己的母亲。婆婆看见亲子鉴定的那一瞬间就傻了。儿子，你别再管这件事儿了，就当是妈错了，你和丽丽赶紧结婚，好好过日子，可千万别告诉你爸呀。一看自己母亲这个样子，刘强也明白是什么情况了。虽然他不想毁了自己的家，但他也不想让对自己特别好的爸爸蒙在鼓里，还是决定把亲子鉴定报告给了父亲。他们家里怎么交流的，许丽丽并不知道，但事情的结果很明显，是婆婆当年出轨了，对不起公公，现在公公要和她离婚也没有办法。不过这事儿也不能怪自己，婚检是婆婆让她做的，结果牵扯出刘强身世这事儿，她真不是故意的。因为这件事儿，许丽丽和刘强耽误了一段时间，但是两个人最后还是结婚了，而公公和婆婆分开了。刘强把婆婆接到了他们的婚房，但他对自己的母亲还是有些怨恨。婆婆当年自己出轨生下刘强，让自己的丈夫戴了几十年的绿帽子，还给别人养儿子。本来这件事情永远不会被别人知道，但他却不听许丽丽的解释，哪怕让许丽丽丢脸，也执意要让她去做婚检。最后许丽丽很清白，自己的家庭却被毁掉。其实两个人结婚，很多事情都不尽如人意，但是只要两个人愿意，也可以把日子过好。如果当婆婆的硬要插手，很可能最后就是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许丽丽和刘强并没有因为这件事而分开，就是最好的结果了。所以在婚姻里，一定要承担起自己该承担的责任，结了婚就不能任性放纵自己。纸是包不住火的，背叛了婚姻是要付出一定的代价，最后既伤害了别人，也伤害了自己，就是不负责任带来的后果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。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